这期视频来跟大家聊一下檀香鞋垫和檀香香水的制作。檀香是制作香水里面最重要的木质香调之一，檀香精油闻起来感觉是干燥的木头，很粘稠，带有轻微的奶味，需要稀释来使用。你在试纸上去涂一点点檀香精油，它的留香时间超级久，所以在香水中檀香是适合来做基调的，与各种花香玫瑰、薰衣草、柑橘都能够很好的搭配。天然檀香木精油相当贵，在一整块的木头当中，我们只选用当中的那部分，浅白色的边材会被去掉，只留下当中深色的核心。在市场上，一公斤的檀香木要卖到$200，但是我们有很多人工合成的檀香原料可以用来代替天然的檀香木。被经常用的合成原料有聚檀香醇、檀香醇等等等等。接下来我来给大家演示一下清冷寺庙香的调制配方。我们需要准备的工具包括一个量杯、空的香水瓶、一个秤，需要用到的原料比如说香水酒精、檀香醇、白雷曼檀香、分美檀香、聚檀香醇，而有一些呢是会让你过敏的，所以要记得戴手套和相应的防护措施。我们先倒入1.3克的檀香醇，0.3克的白雷曼，0.1克的广藿香油，0.3克的分美檀香，0.6克的聚檀香醇，最后放入2.5克的2:2醇。这里就是一个简单的檀香基调，可以用来代替檀香精油。当然，每个人对檀香的想象是不一样的，可以在这个配方的基础上来做一些微调。最后，我们来加入酒精，放到瓶子里面。市面上的香水还会在里面加防晒剂、防腐剂来保证这个香水的品质稳定性。如果是我们自己用，直接喷就好了。